公里多少？公里的话200多吧。如果在国外用的话，搞个2000瓦变压器可以。反正本身有320的地方，风险不会很大，因为它一个电脑。配2000瓦变压器。这边有没有110伏？没有。没有。这个电源消防。哪个？我 QQ 公布的东西你是从来不看。我 QQ 跟你说的东西你是从来不看。字体你就不管它了吗？什么时间来了，什么时间拿走就行了吗？